当地时间11月20日，英国、丹麦等国的媒体突发报道称，丹麦海军出动了至少3艘军舰，对中国散货船伊鹏3号实施了截停。同时，丹麦海军对中国货船实施了登船检查，进行短时间内的扣留。丹麦海军给出的理由，居然是丹麦海军怀疑中国的这艘货轮破坏了芬兰和德国之间，以及瑞典和立陶宛之间的2条海底电缆。不论是丹麦方面、丹麦海军，包括北约方面，都没有拿出实质性证据，显示是中国船籍的货船伊鹏3号破坏了2条海底电缆，并且在该海域几百艘船只航行，却偏偏检查截停了中国国籍的货轮。丹麦军方给出的理由，仅仅是中国船籍的货船伊鹏3号恰巧航行到了事发海域。按照丹麦方面的说法，在2024年11月17日和18日，在波罗的海海底连接瑞典、立陶宛和德国、芬兰的2条通信电缆先后遭到损害。悬挂中国国旗的中国散货船伊鹏3号恰巧经过了相关海域，随后中国散货船伊鹏3号遭到了丹麦海军出动的3艘军舰的围堵，最终截停。丹麦方面认为，中国散货船伊鹏3号的船长是俄罗斯人，正在执行从俄罗斯的乌斯季卢加港向埃及的塞德港运送货物。而德国国防部长皮斯托利斯声称，波罗的海2条海底光缆受损是蓄意破坏的，没有人相信电缆是意外损坏，也不相信是船锚意外落下造成了的损坏。德国国防部长皮斯托利斯表示，尽管尚无证据，芬兰和德国尚未掌握任何证据，但是疑似为蓄意破坏。芬兰基础设施运营商公司在11月18日表示，该公司在芬兰和德国之间运行的科恩 E 海底电缆出现了被人为破坏，海底电缆上的信号已经中断。德国和芬兰当局随后表示，对波罗的海2国之间的海底通信电缆受损感到担忧，已经开始联合调查。同时，立陶宛和瑞典也表示，连接立陶宛和瑞典的1条海底通讯电缆也遭到破坏，瑞典当局正在开展调查。好家伙，北溪1、北溪2天然气管道被炸，直接在海底大爆炸，也没有见到德国、丹麦、瑞典、芬兰、立陶宛等国这么上心的调查宣传，甚至北溪2天然气管道被炸的现场都看不到德国海军、丹麦海军、瑞典海军的身影。怎么到了波罗的海，那么多船只，几百艘船、几千艘船，每天在波罗的海，怎么能这么快就锁定到了中国的货轮？对于德国来说，乌克兰到了民族危亡的时刻，乌克兰的行为是正当的，炸毁北溪管道是自卫权的范畴，由不得说3道4。而就在几天前，英国皇家海军宣布，正在追踪一艘在爱尔兰海海底电缆附近徘徊的疑似俄罗斯间谍船。英国空军战机也紧急出动，监视一架在英国领空附近飞行的俄军侦察机。周边那么多船，单单挑一个中国的货轮，货轮上下舱都费劲，还能下到海底切断电缆？估计不久后，很快就有西方的说法，北溪2天然气管道也是中国炸的了。到时候，北溪天然气管道爆炸时，有中国货船路过，把两者联系起来。继海带缠潜艇、雾霾防激光后的第3大黑科技，船锚割电缆。前段时间，不是有美军核潜艇在挪威附近海域被挪威渔船的渔网缠住了吗？这些海底光缆被谁切割的？德国、丹麦、瑞典、立陶宛等国心里没数吗？美军核潜艇怎么被抓的？从拖中国下水的意愿来说，丹麦、德国、立陶宛、瑞典光缆被炸，美国、英国等都不能排除嫌疑。建议德国先把北溪天然气管道的罪魁祸首揪出来再说。2条光缆能同时切断，肯定是小概率的事情。在北约中，丹麦军事力量最弱，当然，丹麦国土还是最大的，但是早已经被美国惦记上了。丹麦的格陵兰岛
在特朗普当美国总统的时候，多次提出购买。如今的特朗普又当上了美国的总统，估计又会惦记上丹麦的格陵兰岛。丹麦仅仅600万人口，能有多强？面积够大，但是资源不丰富。丹麦海军纯找式，光缆一断，机房马上就能知道大概多少公里处断裂，很容易就能定位。就像谁都知道北溪天然气管道到底是谁炸的，但是西方、欧洲、德国，谁敢说实话？是不是美国海军核潜艇在等着中国船经过，然后再偷偷剪断，然后嫁祸中国？欧洲国家还想让银河号货轮一事重演。1993年7月23日，美军对中国银河号货船实施了截停。等中国把海军舰队东风21D、东风26反舰弹道导弹部署到摩尔曼斯克，这些欧洲小国就老实了。东风26反舰弹道导弹配置太高了，就波罗的海那点面积，我们用 C802 反舰导弹就能收拾北欧那些殖民地炮舰了。